如果你打开窗看到的空气是长这样，或是这样，还有这样，那你知道窗户是空屋最大的漏洞吗？给大家科普一下，这是一般传统纱网的网目数，大约10到20目。纱网目数的定义指的是1英寸乘以1英寸的面积内能有多少个网孔数。我们透过日本专利编织技术，制造出业界最高150目细纱网。影片只有拍到别家的缺点，你的产品优点只有旁白念出来，防尘、防空污、防泼水呢，没有拍出来。来，这不就来了吗？这是我们随手可得的香烟，也是最常见的空污之一。看看这阻隔效果，我就不多解释了。再来看看安装完卷纱后1个月的防尘效果，你们自己评评理吧。这防尘还不够真实吗？再来看看这防泼水效果，直接让大家触摸，在旁边看的小编也是惊呆了。这样你知道该怎么解决空污的破口了吧？